因为腿太短了。预备，好，预备，不好，预备，来，我帮你抓。啊，不好。啊，我要摇了。你自己要抓好。这个飞天空太危险了，你会抓不住，掉下来。因为这个没有椅子保护。不要掉下去哦，要抓好。你还打嗝。这两个怎么可以热成这样啊？他笑到都在打